失控的露营乱象究竟多严重？华视新闻团队前往新竹尖石乡现场直击。蜿蜒山路冒雨前行，映入眼帘的除了翠绿山林，还有这样的风景。交通部观光局的统计，整个尖石乡就有146处的露营场，数量位居全台之冠。这么多的露营场在台湾的山头林立，难道不会影响环境生态吗？眼前这处露营场位在海拔900公尺，可远眺云海，欣赏绝美山景，大获游客好评，网络评价高达4.6颗星。帐篷、寝具、厨具应有尽有，业者标榜提着简单行李即可入住。全区50顶帐篷可容纳200人，假日人潮涌至，环境危机随之而来。我们假如从这个山坡由上往下看，就可以看到整个山坡上被弃置了大量的垃圾。我们再仔细看一下，这些垃圾里头有包括了废弃的塑胶水管，还有一整袋一整袋的废弃物。一般来说，它会冲击到最大都是我们的农业环境跟森林啦。所有人在不能出国的情况下，全部往台湾的山林里面走，水资源是一个问题，电是一个问题，污水处理也会是一个问题。场乱象丛生，确认大受游客欢迎，多项有气设施全都踩在非法红线上。一旁的广场停放着满满沙滩车，这是业者特别打造的赛车场。追查沙滩车对山林环境的冲击，记者以游客身份进行拍摄。好吧，我们要两个人多少啊？八，2人800，好。经过简单教学，工作人员带着我们来到越野赛道。刚刚那越野场都是你们自己用的，你们自己规划的吗？你说那个，就一开始的那个露营场。对啊，就你们自己用的。对。沙滩车带来空污及噪音，更可能导致水土流失及土壤压实，严重冲击环境生态。为了确认沙滩车是否合法登记，记者实际向业者求证，但对方回避采访。老板你好，我是那个华视的陈先生。对，然后我们有些问题想跟你请教。陈是杨狗先生。好，那大概会是什么时候呢？今天没有办法到年底他都很好。依照规定，沙滩车只能在公园或非道路场所使用，但如今却在高山奔驰，夸张行径明确违法。应该是说产业道路它的功能是否产业农业产业输出啊，或运输使用，应该不是提供油气使用，这个是违法的。最美的风景不该是被铲平的山头，也不应出现违法滥垦的露营区，失控的山林威胁游客安全，更是迫切国土危机。华视新闻陈彦祚、梅志全专题报道。